就是头晕。头晕呀、啊？对。怎么了？好像高反了。高反啊！啊，来扶一下我，快点扶一下我。我们快点回去，快点回去，给你拿氧气瓶，走走，快点回去。不用。走啊走。不用氧气。啊。不用氧气，这样多扶一会儿就好了。啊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，这样一直扶着我就好了。怎么了？没事，再多扶一会儿我就好了。你不是拿我开玩笑吧？好哥呀，你每次都拿我开玩笑。不要嘛，我就跟你开玩笑。别走嘛，别走，别生气，小花，别生气。不能再拿我开玩笑了。啊，我错了嘛，我错了。我错了，我错了就好了。对了，小花，那个到新疆的话，可能我妈也在，到时候呢，她万一那个说话不好听那些，你千万不要跟她一般见识啊。哥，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你这个你放心吧。你看我自己现在这个情况，我也是有自己的那种想法的。没事啊，好哥，你不用在意。你看你都不用那么担心，好不好？我主要怕他那个说话惹你不高兴什么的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我不会生气的，好哥。毕竟他们都是老人家，我要尊重他们嘛。而且我也理解阿姨的。我现在这情况的话，是谁都就是很难接受嘛，而且我也不会越界的呀，你是我哥哥是不是？是吧？所以的话，你放心吧。只能是哥吗？不说了，下雨了，下雨了，走，走吧，走吧。走了，回去，快点下去了，走。小华。伞也没带，快点把我衣服披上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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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听我的，你不要被雨淋湿了，快点披上我的衣服。我身体好，你快快点干上，快点干上，把帽子戴上，快点走，快点走，走慢一点，走慢一点，不能快点走，走慢一点没关系啊，我把这个衣服披好，啊。但是这个风景真的很漂亮，是吧？你还估计是的，是的，再快点走，不能快点走，我老是叫你快点走，不能快点走，走慢一点啊，走慢点，走慢一点，走慢一点，走慢一点，上车上车。你把你自己都淋湿完了，你把衣服给我撑，你看你自己都没顾上，你自己都怕一会儿又感冒了，快点。没事没事没事，只要你不淋湿就好。我身体好，我是没事的。没事，你看你这全身都淋湿完了，快点上来，快点上来。没事，你那么紧张我干嘛？不是怕你感冒吗？你怕我感冒吗？没事，我多淋一会儿，我想让你多说几句关心我的话。你一直说，我就这样一直拧着，好不好？你哪有这样的人啊？你看那个上面。你下来干嘛？你这就好，你坐好吧，坐好，我开着空调让你吹会儿，这有点冷啊，小心感冒了啊。好。